掐个鱼呗。好嘞，来试试看。我觉得掐鱼对于我自己来说还不是特别大的挑战，最大的挑战是您用比较偏硬的杆子，我用比较偏软的杆子。是啊，我还耗费这个时间，听说你一分钟四位啊。有时候上过，啊，鱼挺好的钓哎。我在想，我这动作耗了一分钟，一尾还没上来。现在鱼不怎么好的天气，咱们就钓半个小时。三二一，开始。看看我和当地最高水平的差距。我想，也只有玉林的垂钓资源能够让我如此霸气的和罗非高手对战一次了吧。从武大哥做钓的情况不难看出，一分钟四五尾的鱼获是不在话下的。加上我用偏软的杆子，就以这两点就足以让我胆战心惊。但垂钓的快感不就是在不断的挑战超越自我吗？并且现在温度也逐渐升高，我自然不能够辜负这么好的阳光和如此霸气的鱼情了。喂，上鱼啦！出太阳不好钓了，那温差不好。嗯，温差落差太大，那个吃口出太阳就不好，不怎么好玩了。罗非，起源港那样阴阴的天哈，哎，该来的还是会来的，该来的还是会来的。您刚刚开始之后也只上了一尾吧？吹平，竞技池坐钓，飘向上面有明显的动作，阳杆刺鱼却总是打不中，这样的情况应该考虑多方面的问题。我结合到现在的情况，天气变晴，罗非会上浮，并且里面的滑鱼太多了，所以我决定钓近钓浅一点，适当的放口避小口，抓有效钝口。来，实现反超的机会到了。好，在对手正在换饵的时候，留下了一个空档期，这样一颗率先抛竿，这根会不会有收获呢？我们看到浮漂正在慢慢的下沉，有点奇怪，现在露了一目在外面，但是以罗非凶猛的吃口，其实只要有任何动作都可以提竿了。他现在用拉饵开始搓散炮，来做钓，因为之前的效果确实不能够令他满意。果然，换了之后马上就有效果，于是我也换了，我也不要了。根据实时的情况调整错。
我觉得我今天真的是输得又很惨。看最后这杆谁能上得了哈。踢吧踢吧踢吧，踢了，来看一下鱼护里的鱼货。我不到十条哦。那每次钓完之后，然后放鱼的这过程，觉得特别舒心。是啊是啊是啊。但还是要说，这个鸡肝耳是很厉害的。这可以，还可以吧？一般普遍都是用这个耳朵。呀，这也是把我的坏运气带给你了。没有没有，一来运气就不好了。没有没有，都差不多的。玩都大家都平时都是玩的好玩的。好玩的，今天好玩吗？可以可以，今天还可以啊。嗯，绝对跟我家鱼还感觉挺好玩。好玩好玩，你太厚道了。来，give me a pat，pat。